到萌儿身体不舒服，整天不吃不喝，一向喜欢逗孩子的黄脸奶爸心疼坏了。这天二小子营业期间无精打采，总是困得趴在地上休息，就连青团也是吸得没成型。奶爸得知情况后，第一时间拍照片取样。经过检查，发现萌儿是到了排年期。虽然这对大熊猫来说是正常现象，但黄脸奶爸看到好大儿不舒服后，还是立马拿着笋笋来哄孩子。可萌儿还是无动于衷，甚至懒得起身。等到这小子好不容易主动干饭，结果吃了一口竹笋笋就吐出来。面对最爱的胡萝卜，也没有任何胃口。奶爸只好握着萌儿的小手，细心安抚着。就这样陪了好大儿半天，临近下班时间，二小子才开始好转，不仅能跟着黄连去外场，还能大口吃竹子。很少能看到他们这么相亲相爱，往常都是互相拿捏。饲养员和熊猫一个比一个幼稚，可父子俩远比我们想的要爱对方。都知道萌儿一直有螨虫眼，几乎每天都需要饲养员上药治疗。其他奶爸来涂药时，这小子都会伸出拳头威胁对方，唯独黄脸奶爸是那个例外。宝贝每次都乖乖坐好，等着涂药，即便生气也只是后退半步。温柔的萌儿从来不会伤害奶爸。黄连头喂孩子吃红枣的时候，宝贝同样也是小心翼翼地接过去，生怕自己一不小心弄伤对方。萌儿能将黄连奶爸放心尖上，可都是他用真心换来的。平日里不是拿着毛巾帮孩子耐心擦脸，就是奖励对方一个摸头杀，按摩捏捏肩更是必不可少的服务。就连孩子睡觉的小床也是干净整洁。虽然北栋的开放式外场没有空调吹，但奶爸也不忍心孩子在酷暑中营业，每次都要提前去院子里浇水降温，还特意在萌儿喜欢挖煤的地方松土，足以可见奶爸将熊猫照顾得有多好。每当萌儿在外场营业宠粉时，奶爸还会在不远处默默守着孩子。一人一熊对视这一眼，简直就是全世界最治愈的时刻。而萌儿也很喜欢缠着奶爸玩，这小子为了留下对方使尽浑身解数，还对着黄连演示一遍毛巾擦脸。本来离开忙工作的黄脸奶爸看到好大儿依依不舍的小眼神后，当即决定放下一切继续陪娃。当二小子趴在黄连身边撒娇的时候，却被游客的声音吓到后，还会第一时间靠近对方寻求安慰。对于他来说，奶爸就是最大的安全感。黄脸奶爸也会宠溺地摸摸萌儿的脑壳，还像哄孩子般握着对方的小手。没想到看似不和的父子俩这么腻歪，难怪都说萌儿的恃宠而骄，是黄脸奶爸日复一日惯出来的。福宝连续7次翻滚，只为召唤徐奶爸。没想到熊孩子回国后这么调皮。要知道，奶爸前一天刚对着闺女3番5次强调千万不要打滚，别耍了哈，别好好耍，不准打滚哈，少打点滚，尽量不要打滚。结果这小妞非但不听，还玩得更欢了。很难不怀疑福猪猪是因为刚回国中文欠佳，将老徐说的不要打滚直接听成了滚滚滚。徐奶爸之所以叮嘱，也是为福宝着急，生怕粉丝尖叫引起孩子应激。可事实证明，奶爸真的想多了，毕竟这小家伙每天都面带着笑容，即便游客不礼貌也不耽误他热情营业。小福同学出外场后的第一件事就是宠粉，直接跑到游客区站起来打招呼。小家伙满脸笑意，压根没有任何的应激反应。即便是面对最害怕的雷雨天气，他也不会像以前那般躲到树上，而是在雨中抱着竹笋大快朵。这可都是徐奶爸给孩子的安全感。他会亲自帮对方砍竹子，也在福宝想以前的饲养员时给予安慰，一句话给闺女体会到家的温暖。奶爸深知福宝亲人的性格，身为社恐的他经常和毛孩子互动。小家伙还在外场营业的时候，他也要喊闺女去校门口聊八卦。福猪猪不知道听见了什么，扭头的那一刻开心到嘴角都合不住。奶爸虽然嘴上不说着多爱福宝，可他却时刻在意着对方，就连去外场加餐时，临走也要透过小窗户看一眼闺女。福猪猪前段时间差点出现意外，有游客不慎将东西掉在外场，奶爸也忍不住为对方担惊受怕，好几天都要在外场充当孩子的守护神，生怕自家闺女受到一丁点欺负。而父女俩之间的信任也是双向的，当福宝在外场上班时，徐奶爸也会不顾危险去加餐，一个相信闺女不会伤害自己，另一个对奶爸的到来毫不意外。或许是因为徐奶爸对孩子太宠，导致福猪猪一言不合就吃醋生闷气了。徐奶爸只是去隔壁院子除个草，小家伙得知后气不打一处来，竟然还坐到假山上监视对方，这是害怕老徐移情别恋吗？即便奶爸在内舍打扫卫生，福猪猪也要守在小门口监督对方。一开始还是时不时的扭头，到最后直接对着老徐干饭了。小醋精还不允许奶爸不告而别，对方请假没来上班时，他吃也吃不好，睡也睡不好，好不容易等来老徐后还要冷战。是奶爸将闺女宠成无忧无虑的性子，有他照顾福宝姨姨们怎么能不放心呢？熊猫会认识自己曾经的饲养员吗？福宝结束3年的留韩生涯回家后，照顾过他的江爷爷前来探望，可对方喊了好几声都换不来任何回应。福宝，还不讲？福宝还不讲？那我谁福宝？饲养员第2次前来看福宝时，即便小家伙不在午睡，也只是在游客区不停溜达。福宝，할아버지 갈 시간 돼 간다. 할아버지 볼 시간이 얼마 안 남았어요. 爷孙俩重逢的画面，并没有猫粉想象中那般潸然泪下。可这能证明福宝和江爷爷3年多的陪伴是假的吗？
面对同样的问题，我国的专家李德宏也回应过，觉得应该不会记得吧？应该不会记得。为什么呀？为什么要让他记得呢？对吧？记不记得没有那么重要，饲养员能对大熊猫认真负责才是关键。萌兰跟着谭爷爷在幼年班长大，小时候的他一听到对方的声音就飞奔而来，老谭也对萌儿格外关照，就连钓猫时都会不自觉地偏向对方。然而他时隔多年去北洞看望萌兰时，只是默默地待在一旁，并没有大声呼喊引起对方注意，这何尝不是爷爷对大孙子的浓浓爱意？曾经旅居马来西亚的暖暖，也是在第2次见面才认出饲养员的。宝贝一开始还对着奶爸龇牙咧嘴，对方不停呼喊他的名字，可暖暖听到后二话不说就上树了。可以说奶爸有多热情，暖暖的反应就有多淡定。要知道宝贝留学期间被宠上了天，不仅上下班被奶爸抱着，就连吃个竹笋也要对方切块剥皮。马来西亚对熊猫的好是有目共睹的，暖暖认不出奶爸并不能证明他们不好。熊猫可以对曾经的饲养员视若无睹，当然也有记得对方的权利。思佳看到自己的干妈后，会第一时间奔向对方，跑起来耳朵都是一抖一抖的。嘿，哇！他甚至开心到一路打滚来到干妈身边，不需要任何的放大解读。思佳看到喜欢的两脚兽后就是很兴奋，而丫丫旅居在孟菲斯动物园20年，也会因为王鹏奶爸一声丫头眼睛都亮了。丫头！这可是在异国他乡见到亲人的温暖。飞云的小白奶爸离职后，再次去大连动物园看宝贝闺女，原本还在干饭的萌妹，听到熟悉的声音后瞬间愣住。只能说熊猫是熊，不应该被两脚兽灌输过多的思想。不管他们能不能认出饲养员，都不否定一人一熊多年的情感。爷爷究竟有多疼爱大熊猫花花，领取口粮都在担心宝贝孙女吃不饱。只能说有一种饿是爷爷觉得你饿。老谭是忘记花局长已经开始横着长了吗？众所周知，花花不像其他小熊那般贪吃，无论吃什么都是慢悠悠的。荷叶3下2下干完一根竹子时，这小妞还在纠结用什么样的姿势掰竹子。难怪谭爷爷经常给大孙女开小灶，每天凌晨都要瞒着荷叶带花花去干饭，用一顿竹粉大餐开启孩子的好心情。每当花花干饭时弄脏头顶，老谭还会在一旁温柔地给她擦干净。谭棉花和爷孙俩有什么区别？谭爷爷还经常对孙女区别对待，即便他已经知道荷叶的女娃身份，还是会中气十足地喊对方，叫花宝鸡名字时却是妥妥的夹子音。当谭爷爷接受记者媒体采访时，满心满眼也都是他最爱的花花。如果我写家乡，我的家乡有只花花。当花花不小心将手掌弄伤后，谭爷爷明知道成年熊猫有攻击性，但他还是会不顾危险靠近对方，温柔地蹲在一旁帮花花查看伤口。花花此时也在满脸深情盯着爷爷，只能说爷孙俩的信任是双箭头。每当谭爷爷来外场投喂孩子时，一向反矫情的霸王花竟然开始撒娇，抱着对方的大腿不肯撒手，就连下班回家的路上也要缠着爷爷。小家伙想方设法都要求抱抱，而年过半百的谭爷爷也会为了孙女亲自上木架投喂，看到对方想要靠近自己，他也会来个宠溺的摸头杀。谁能不羡慕爷孙俩的感情呢？只可惜猫粉再也看不到这样的画面。从前是爷爷不顾危险靠近，可如今基地直接下场不让谭棉花接触。虽然是为了爷孙俩着想，可花花却无精打采起来。平日里爱和妹妹打架疯玩的他，经常独自一熊抱着木桩想爷爷，还因为太过思念直接睡着了。喜欢抱爷爷大腿的花局长，也只能将粗壮的大叔当成爷爷，小家伙抱着就不愿意撒手。可刻意保持距离的谭爷爷，却会因为花花可怜巴巴的小眼神心软。本想离开外场的他，还是没忍住留下来亲手投喂。没想到饲养员和熊猫的关系这么亲密，谭棉花不愧是天下第一好。